们谁比较有钱？那肯定是我吧。啊，大家都说我是阿姨吗？你也行。待会可以讲完，待会32.1。哇，俊美，你讲太会了。来帮我撕破看看。你们东西很贵吗？我先讲一下这一集它是有背景的。哦，是怎么样？是黑道吗？然后它是什么黑道？今天我觉得为了尊重，所以我们不能直接提到那个人名字。那你是厉害的来宾。来宾也很厉害。百万 YouTuber 的女朋友。对，你知道你为了这个答应，把两边的制作人搞得非常的焦躁。那我原本很想要约，就是那个百万 YouTuber， 但是他说他想要练好身材再来。哎，我不知道等到多久。去年就发了通告。喂，你啊。他的名字好像叫做翁俊明，还是我们叫俊俊明表哥？俊明表哥，俊明表，表哥，为什么是表哥？表弟表哥在哪里？不能讲到他本名是不是？不能讲他英文名字是吗？对对对，不要不要，不要，怕被怕被人家说我蹭流量，真的、啊？可是我想蹭的，我想蹭的，你是？哎哎哎！会答应来温泉蛋？哎，其实是俊明问我的。俊明就有一天突然间在晚上，他就说：“哎，你那个温泉蛋你知道吗？”我说：“我知道啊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啊。”去吗？然后我就说我可以啊。然后他就说：“哦，可是我漏奶。”哦，原来是漏奶的部分。是表哥，他常常就是跟一些就是正妹拍照，拍比基尼对决。对，你知道会怎样吗？我就说：“那我要上比基尼。”他说：“别想。”因为他处女，对，处女座只会把那个他爱的人就留在身边。没有，他希望他没有读乐乐中乐乐，他就是要读。他要独享，还要独享。然后又高，你几公分啊？六吧，维基百科没有写。好，我来念一下啊，本名字可以讲吗？崔嘉文，可以，就是其实也蛮不像你的。英文名就是 Mia 嘛，对，就 Mia。生日是3月25日1995。哎，我们同届，我1992年12月，我们同一届，同一届。他是双鱼母羊，母羊，对，我是母羊。但我觉得他很像母羊，因为我觉得他真的太好聊了。三回可以讲吗？三回可以，32.1。哇。然后一言不合就可以回全体。你们怎么认识的？叫做做 FB， 就是那时候因为我是电竞，我是实况型，对，然后就会代言一些游戏，然后他那个广告商呢就会把它放到 FB 啊，或哪里投放，人家刷 FB 可能就会看到这种东西。他就是某一天在刷 FB 的时候，发现，不是，好漂亮哦，胸点正，但他就有追踪我这样，可是我本来都追踪他，因为他是我们实况界的大前辈。短发已经3-4年，有点腻，所以就想接发，然后短发，然后他就崩溃，他就密我，短发，我还觉得你是短发控呀，然后就对，这样子开发简单，就在一起之后没多久就接发。那什么东西让你答应他？其实还好，我们就很一般的，就吃饭啊，看看电影，然后到最后就是送花，送花啊，送花这么快啊！
天下武功，无坚不破，唯快不破。请问当初为什么会选择俊明？俊明那时候是瘦下来的吗？哎，那时候算蛮瘦的哦。对，因为在一起之后不胖嘛。阿富阿信，哎，他真的，他现在很幸福哎。那你们这样在一起多久？2年半，快3年。哎，那会不会就是有点疲乏？你是说我，因为在想，你说眼睛看着疲乏，就是因为在一起前的时候会很新鲜感嘛？嗯，可能一年好几次，然后后面可能你是要问这个，一个月可能一个月才一次。哎，我觉得这个方面一定都有影响。真的假的？而且我觉得男生其实影响比较大。哎，那网友问的第一题是，你看，真的假的？这问题是什么？你不知道完全单身情感吗？我只能说，我们第一次是在一起之后。哎，你还没讲完，为什么后来会选择他？哦，对了，就是这个才是第一题。他说，你会发现他记得你的所有对喜好，或者是上司，或者甚至是我们还没见面的时候，因为他可能会看我的实况，对，他可能知道我爱唱歌，对，所以我们第一次约会，你离唱歌然后在包厢，不是，我们第一次约会就是找我去看演唱会，谁的？那是不是周星哲？然后还有就是一些小细节，比如说观察，你要观察你说你喜不喜欢吃哪个料，然后他又很懂吃，因为他拍对拍美食，所以他就会找到。觉得超爱吃的东西，而且我看你们的那个动态都还有贴文都好浪漫。我们属于那种隐性放闪，我们也没有要瞒，所以其实大概在交往一年多还没有公开的时候，大家都在开始在那抓，你们这两个就是同一天去，你们这个就是。那一开始有避讳这件事情，不能公开。只是觉得，因为他还好我被攻击，他一直帮我做心理建设，就是你要确定哦，你要确定哦，然后到今年我们才决定，因为已经交往2年多了嘛。但一开始我是蛮想公开，因为我没安全感，还有跟长的妹拍片。可是我发现就是长跟妹拍片会，他们会对妹完全疲乏。对，他很怕说因为我公开，然后别人来攻击我，造成怕你感情，对，然后造成什么感情，我可能会吵架，会被影响。那曾经有被影响过吗？公开后。其实风向蛮好的，祝福蛮多的，因为太幸福了嘛，所以有人说那还想变瘦。其实他一直都蛮想要保持他的身材，是我不 care， 是我人家是不用减的，我觉得他稍微胖一点点比最瘦的时候。我跟你讲，真的，健康就好。哎，那通常你们要怎么经营你们自己互相的新鲜感？其实我觉得仪式感，情人节啊，圣诞节，一定要节日吗？一定要吗？主要是要吃饭啊，因为你们谁比较有钱？肯定是我吧！啊，大家都说我是阿姨嘛。你那些，他到底多有钱啊？他自己有说吧，就是全台收入应该是属于属于他的。哎，可是我要讲真的，俊明真的是不会有那种有些是很有钱的人的那种气。对，因为他是好相处的，然后他也很好聊天。他超好笑，他都穿厂商给的衣服。哎，这可以讲吗？网友说你很老。这可以啊。你哪里老啊？就那时候发了那个公开的贴文，然后反正就大家就开始说啊，就是网。对啊，我是看超了。No， 他不会这样子。No， 没有。他五官比较成熟。网络上说他长得像狼姑，不像。狼姑年轻的时候也挺漂亮。你是本人超好看的那种。我比较不上相。表哥会给你自媒体相关的建议吗？我很多哎。其实我会做 YouTube， 就是他亦师亦友，从开始，然后到他会什么想主题啊，然后告诉还会帮我看那个影片，然后看封面，然后封面如果觉得。他说你这个方案不行，要换一下。然后还有影片内容，他就会说，我觉得你这个地方怎么样怎么样。哇，你们真的很棒耶！可是这样子会不会是会有吵架？情侣工作会不会是真的很纯正？我应该是算觉得说，哦好，就是觉得平常的。对，我会觉得是平常，就是毕竟前辈。对对对。然后还有主题的部分，就他在网络上看到什么就耳机的对台。对啊，我们就说你就在他肚子上投彩，因为这种就是不用谢谢。有没有跟前男友比较不同？我其实，在跟他交往之前的每。几乎都是我出大部分，很多人就会说我是看准他有钱才跟他在一起，就大部分的一定都这样讲，因为他有钱，然后又有在他的前面的几任全部都是我出的，对，就把房租、生活费、餐费，我当时就觉得说谁出钱不是重点，对，是感觉问题。对，我想，比如说我想去看电影，对，可是你没钱，那我就出，因为我还是想看电影，我也想跟你看电影，我不在乎那个钱，就在乎一起陪伴，一起去做很多事情的那个感觉。对，但是我遇过有一个前任是真的让我觉得很受伤的，怎么说？就拿安全帽靠你啊？不是，我是渣男吸引，让我受伤，就是说在交往的时候，我要帮他付车贷啊，然后帮他付什么，就然后有人帮忙付，我付了、啊。那好，我最后就分手了。然后分手之后，后来就养狗，可是那只狗就是
可能半年多吧。半年多就帮人家还车贷，超级奇怪。哎，行了啦，这行了到。